好多人都在纠结，现在再去投资黄金，还能不能稳稳地赚到钱呀？黄金真有传说中那么厉害，既能抗通胀、保值增值，还能比股票和房产收益高吗？还有，未来3个月黄金价格到底是接着一路往上冲，还是会一下子跌回原点呢？今天咱们就好好唠唠这和黄金有关的事儿。2025年刚开头，黄金市场的表现那叫一个惊艳，价格一路飙升，不停地创造新高。为啥会这样呢？全球经济不太稳定，地缘政治局势也很紧张，各国央行还在疯狂地购买黄金，再加上货币政策比较宽松，这些因素一凑，就把金价给推上去了。不过，未来3个月黄金价格到底会怎么走，还是让人摸不着头脑。对于咱们这些投资者来说，这黄金到底是个大机遇，还是藏着大风险呢？黄金价格5大幕后推手。黄金价格起起落落，看着只是数字在变，可实际上这里面是全球经济、政治以及市场各种力量在相互博弈呢。要是你想弄清楚黄金价格以后会怎么发展，那得先搞明白影响金价的这几个关键因素。一、全球经济不确定性与避险需求经济要是不稳定，黄金就成了大家眼中的避风港。为啥大家都喜欢找它当避风港呢？因为黄金可是实打实的硬通货，它可不依赖哪个国家的信用，自己就有价值。你瞧，最近全球经济复苏不给力，通胀还高得吓人，像股票、债券这些传统投资产品表现都不咋地。这时候投资者们就好像商量好了一样，都往黄金这边跑，就想让自己的钱能保值。你想想，钱存银行吧，可能会被通胀一点点吃掉。买股票呢，要是赶上熊市，说不定一下子就跌一半。这时候黄金就成了大家最后的希望。数据最能说明问题，到2025年2月9日，现货黄金价格都突破2887.5美元盎司了，从年初到现在涨了超过 8%。 国内黄金价格也跟着涨，都到673.57元克了。从这就能看出投资者心里有多慌，避险情绪有多高。二、地缘政治紧张局势。黄金市场有句话说得好，哪里有冲突，哪里就有黄金的机会。啥意思呢？就是说，只要地缘政治一紧张，金价大概率就会上涨。你看现在全球局势复杂得很，美国和其他大国一直在较劲，贸易摩擦不断，军事对抗也时不时来一下。这些风险就像一颗颗定时炸弹，让投资者心里直发毛，对未来一点信心都没有。这时候黄金作为避险资产的优势就一下子体现出来了。比如说2024年末乌克兰局势升级的时候，金价在短短几周内就蹭蹭地涨了 5%。 现在国际局势越来越不确定，黄金价格自然也跟着往上涨。三、央行购金潮。这几年央行购买黄金的热情特别高，这也是推动黄金价格上涨的重要因素。根据世界黄金协会的数据，2024年全球央行购买的黄金总量已经连续第3年超过1000吨了，创下了历史新高。那各国央行为啥对黄金这么痴迷呢？原因其实挺简单的，欧优化外汇储备结构，现在美元的霸权地位有点不稳了，黄金就成了更安全的储备资产。欧对抗金融风险，全球经济老是波动，有了黄金，货币政策就能更灵活、更稳定，就像给经济穿上了一层防护衣。欧推动去美元化，全球多极化趋势越来越明显，好多国家都想减少对美元的依赖，就开始疯狂增加自己的黄金储备。特别是像中国、俄罗斯、印度这些新兴市场国家，在推动去美元化的过程中，黄金增持的特别猛。这种趋势给黄金市场带来了非常强劲的需求，就像给黄金价格装了个助推器。四、美联储货币政策与利率走势。黄金这东西不像存款能产生利息，所以利率越低，黄金就越有吸引力。2025年年初，美联储决定维持利率不变，美国国债收益率也下降了，这就意味着你持有黄金的机会成本变低了。同时呢，通胀一直降不下来，市场就开始猜测美联储以后可能得降息。不过咱们投资者可得留个心眼儿，要是美联储在接下来几个月
突然变得强硬起来，比如说意外加息或者加速缩表，那金价可能就会被打压下去。所以说，美联储的政策到底怎么走，对未来黄金价格的表现太关键了。5. 市场供求关系，老话说得好，供需决定价格，这在黄金市场也同样适用。数据显示，全球对黄金的需求一直在增加，可供给却有点跟不上。欧需求端，央行、投资者还有消费者，大家对黄金的需求都特别旺盛。像中国、印度这些黄金消费大国，一到春节、婚礼这些传统节日，对黄金的需求就蹭蹭的往上涨。欧供给端，现在金矿开采成本越来越高，环保要求也越来越严，这些都限制了黄金产量的增长速度。市场上黄金供不应求，价格自然就涨起来了。未来价格走势预测：1. 黄金短期看涨，$3000大关近在咫尺。中金公司预测，2025年这一整年，黄金价格很有可能突破$3000盎司。从短期来看，全球经济不稳定，央行又在疯狂买黄金，这些因素综合起来，金价大概率还会继续上涨。特别是如果美联储宽松政策的预期再加强一点，说不定未来3个月内，金价就能突破$3000大关了。2. 但要警惕，黄金并非稳赚不赔，黄金市场有个有名的陷阱，啥陷阱呢？就是当大家都觉得黄金肯定会一直涨的时候，往往这就是价格要到顶的信号了。你看看过去几十年黄金的走势就知道，虽然从长期来看，金价确实是上涨的，但短期内它的波动特别大。比如说2011年，金价涨到了$1900盎司，创下历史新高，可接下来几年又迅速跌到了$1000以下。要是你在高点追着买，那可能得等上好几年才能回本。未来投资风险提示：未来3个月，咱们投资者可得小心这几个风险。美联储鹰派政策的反扑，要是美联储突然加息或者放出一些强硬的信号，金价可能就会回调，价格往下走。地缘政治局势缓和，一旦国际局势变得缓和了，大家的避险需求就少了，金价可能就会承受压力，价格也容易下跌。市场情绪过热，现在市场上大家对黄金都特别乐观，可要是金价涨得太猛了，就可能会有一些人想着赶紧把手里的黄金卖了，赚一笔就走，这也会影响金价。投资建议：如何在黄金市场中稳中求胜？1. 控制仓位，切勿孤注一掷，不管黄金看起来多诱人，可千万别把所有钱都投进去。建议大家把投资黄金的钱控制在自己资产总额的20%、30%以内，这样能避免因为投资太集中带来太大的风险。2. 选择合适的黄金投资工具，欧实物金适合长期持有，保值能力没得说，但要是你想变现不太方便，流动性差点。欧黄金 ETF 交易起来很便捷，适合那些想短期投资的朋友。欧黄金理财产品收益相对稳定，不过你得仔细看看产品结构，还有市场风险。3. 关注宏观经济与政策动态，黄金价格受全球经济形势以及货币政策影响特别大，投资者得时刻关注美联储的政策动向，还有全球经济数据以及地缘政治局势，这些信息对投资黄金太重要了。黄金价格的波动可不只是市场上供求关系的问题，它反映的是全球经济、政治以及金融体系的变化。对咱们普通投资者来说，黄金既是个机会，也藏着风险。在投资黄金的时候，咱们得冷静下来，好好思考，别被市场情绪牵着走。黄金虽然贵重，但在投资这件事上，保持理性才是真正的真金。